我叫凯亚，我来自美国的俄亥俄州，追中医差不多3年了。我叫潘燕飞，我是来自马来西亚的。我学中医有一年多了吧。我是从韩国来的，留学生于长凡，我2014年来中国，然后已经8年多了。我是吕春华，我来自马来西亚，我到北京北中医学习已经有5年了。我认识一个中医老师，我发现这个中医确实挺好的，挺有意思的，而且特别会养生。在一次旅行中，我和我的家人到台湾旅行，那一次我的母亲她突然间生病，而且很严重，症状都很吓人。我的舅舅他是中医大夫，所以在他的调养、施针、储药下，我的母亲就终于恢复了健康。所以我和我两位姐姐都立志学习中医。在我们学校，我们是要学那个《医古文》《黄帝内经》《伤寒论》这些古代的字和说法，都跟现在的中文不一样的。最难的还有把脉呀、看小腿啊，这样方面也是还不太好。看到一个人，要会灵活的运用，这个是最难的点。这个喝热水，它对我们凝视真的有一个大的影响。我还会告诉我所有的美国的朋友，哎呀，你喝热水，你不喝就是要冷的。我以前如果腹痛或者胃痛的时候，去药房买西药就吃买西药就行了。但是现在是，自己看病，所以我自己开药还有很重要。就有开始泡脚的习惯，就每天晚上会泡脚的。我有一位老师，他给我针灸在我的那个足三里，然后扎针之后呢，还做了30分钟呢，我就感觉我肚子的那个问题，它很快就对我的肚子的那个问题有影响了，所以我这个很神奇了。但是有一个病人来了，他已经大肠癌，在西医院没有办法，但是现在扎针还有吃中药，真的好多了。现在在他的家自己那个养生，我自己觉得中医药还有中医治疗很厉害。